四個男人在一起呢，我個人認為最好做其實就是試一下游水或者跑步，因為可以組成一隊接力隊一起游。會不會四個男人一起游水是有少少即是肉白相見呢？咁你校隊不用練習的？我不是校隊嘛，我試過即四個男人做得最過分的事是大家鬥望住大家揸緊照人。我試過四個男人做得最過分的一件事是呢，四個人是最尾是分開行，我叫他想這四人活動不如分開行咯。哦，這樣啊。喂，你首先我拍的笑容在一起。沒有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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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沒有啊